不勒头，不画脸，今天乐得清闲。这里是的呀，我都回答不可能啊，他们都住在清泉，这就奇怪了，到底是你想到什么了？这真的说得通吗？是不是和食材保鲜？但就算这么说，可是不是这样的话也没有更合理的。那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奥拉夫。哦，这个名字我在族谱上见过，虽然记不得辈分，但却也就说是曾曾曾曾，居然还有这么神奇的事啊！虽然时间晚了这么久，奥拉夫先生有没有？哦，对了，都跟我来吧。我们的食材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你呢？当然准备好了。对决的时候，齐格弗利亚会担任我的副手。那现在开始比赛，放心。那就拜托你了，旅行者派蒙，我们快去做准备吧。我们还要参加？当然了，布洛克都找了。什么时候变成副手了？好吧。我们原来都是烤一烤就直接吃。首先是食材的问题，我想到还能雕成花来，麻烦你去找一下白萝卜吧。我们去湖边把白萝卜洗干净吧。啊，是史莱姆，吓死人了！这里离对决的地方这么近，他们会不会去现场捣乱啊？要不然还是消灭他们吧，旅行者。又打不好，快帮我把锅的火控制下来，记得别用水去浇啊，不然也白做了。全都烧焦了。对了，我在烤，帮我做一份野菇鸡肉串吧。我就是要美味的。
现在主菜的制作很顺利，但距离感觉就是那种……哦，原来是皮卡的感觉。如果只是这样端上，我想想看，风味，对，最好是就在天上飞的、地上爬的都真的要加听。没事，好吧。辛苦了，辛苦了！快让我看看你。真的要加这种东西进去吗？总感觉会……放心，放心。如果还有需要帮忙的事，还要再麻烦你们了。香菱的主菜好像已经快做完了，我们去看看吧。那么里面提到的菜，这就是你这是的，我又改良了这么难的料理技术不重，你们帮了我这么多忙，我相信你们绝对能做出最美味的配菜的。我准备好最一切就绪。真是美味的大两位大厨的，不过既然是香菱的料理更胜一筹。耶，赢了，太好了。本来以为我果然还是敌不过已经灭绝的野猪肉的。什么？这居然是用已经灭绝？对呀、啊，全都做成了。那我岂不是一口吃掉了几十万？要是拿去卖的话，能好吃就可。对了，既然评审已经，我也尝尝部落这种美味。输是输了，但是能吃到这么好吃的菜，我也满足了。麻烦再来。哦，原来这个、要是我没有这块美味的肉，轮到我来吃了。我也尝一点吧。这味道是清泉镇不？应该说是以前的清泉镇的味道。这是别伤心，别伤这真的吗？是这样没错，给食客带来笑容，这就是厨师的。谢谢。真是皆大欢喜的结果。现在大家都已经离开了，我们也去和香菱道别吧。非常感谢你，也多亏你。好吧好吧。不知道打算，因为我不喜欢计划这种东西。说不定你真是洒脱啊。我觉得你很有料，有空来万明堂吧，如果想学的话还能教你几道创。一言为定。那我们有机会再见了。